为啥推荐咱车主去装一个这样的水杯垫呢？可以看看我的里面啊，日常行驶产生的一些垃圾都被保留在这个水杯垫里面了，包括说咱下面啊，没用水杯垫之前的垃圾还有呢啊，这些灰尘啊，丑的要死。这个东西估计只有精洗才能去搞掉了。那装上水杯垫之后去怎么去清洗呢？啊，一个咱可以去水洗，第二个咱把它翻过来，拿纸巾一擦它就干净了。我就没那么勤快了，我是翻过来拿纸巾擦的啊。主要是啥吧？它是环保级的一个硅胶，咱收到货之后啊，它是没有色差和异味的。而且你看，我这样拧啊，对不对？就这样恢复如初了，装上去仍然是这样啊，严丝合缝的。而且咱夏天也到了啊，无法拒绝的去喝一些冷饮，冷饮呢就没办法去避免那个水珠啊往下流。装上水杯垫之后，它只会保留在水杯垫里面。没装水杯垫的话啊，它里面的一个菱形啊，就会让你里面的这些东西更难打理了。装上之后啊，能更好保持你整车的一个整洁度啊。咱还没安排上的车友们，链接就在咱左下角哦。